熬夜排队，直接睡在贵阁广场，板凳、折凳、小毯子，通通都请出来。一大群人就这样坐一排，甚至直接挤在走道上。现场3500位民众，正是为了歌神张学友的演唱会门票而来。是的，歌神张学友暌违5年再次来我国开唱，随着歌神快进入花甲之年，他的演唱会可说是买少见少。抢到头香的黄小姐，从星期四开始就连同6名亲友轮替排了40个小时，为的就是要帮父母一圆看偶像的心愿。爸爸妈妈啊，他们的青春，他们的回忆，然后其他人就也是跟着陆续来，然后第一晚就50多个人了。互相照应了，我们因为第一晚是很恐怖下的，其实有一个拾荒者来跟我们讲他很饿，可以给我钱嘛，然后我们就又怕哦，我们讲我们就是睡街，我们没有钱的，这样咯，怕。从小就喜欢他了的，我已经收了他的 cassette 有一大堆了，我看应该有20年吧，20多年呀，因为我现在是50多岁了，说成20多岁我就喜欢他了。因为我觉得如果是这次不来的话，我不知道几时他会再来了，因为他已经是大概56岁了，可能下一次来他应该是没有这样的气魄了。单单现场就有超过3000人排队，购票系统根本无法负荷，就有排了3天的民众因为刷卡系统发生问题离开提领现金，没想到回来后不单票没了，还被工作人员责骂。刷了半个小时，他的 system 一直有 error， 然后我就讲假如真的不能的话，我去提款可以吗？这样子快一点。他讲 OK， 你去提，我等你。可是下面排很长，我大概排了25分钟才上来。那他就讲，我上来的时候他讲哦，你的票已经 release 了，其实那个 system 只可以 hold 10分钟罢了的。然后我就说不能这样子啊，因为是你的 system 的问题我才会下去的嘛。他就讲不是，你走了就是你的问题，你要你就现在买，你不要你就走，我可以替你出去，你不要买。他就用很不好语气这样子对着全部面前这样骂我们。张学友将在明年1月26和27号在伍吉加里尔国家体育馆再次以歌声展示一代歌神难以取代的地位。八度空间张一慧吉隆坡报道。